我们先不讲行销自己的，我们先针对商业行为，那你所有的动作是不是一定要有获利？大家同意这件事吗？同意。OK， 你要获利之前，你是不是要想到怎么赚钱？好，乞丐怎么赚钱？坐在街头嘛，对不对？好，那如果今天悠游卡公司给你讲说，我要卖悠游卡，我1个礼拜以内要卖出150万张，是不是有个天才就想出来，他真正1个礼拜卖了150万张，有没有？我们来看看怎么卖，好不好？真的要佩服他，1个礼拜卖150万，他是不是张？是套，一套2张。好，大家都知道悠游卡上面那一张，那可能很多人不知道这一张，那其实是同一张。好，他是在拿来用卖那个 DVD， 在这DVD， 然后主角是他，这么一家资深的行销公司，他接到的一个这么大的案子，如果是你，你会去翻出旧的封面去直接用上去吗？不会吧？好，那讲你不会，那你有没有那个胆量放上去？我就讲这件事就好了，你有没有胆量放上去？这个人厉害，他做上去。我们先不讲他的结果是怎么样，或者是说他是正面行销，或者是负面行销，但是也不要去考虑他后续联系怎么样。但是就 KPI 而已，KPI 他是不是1个礼拜就真的卖了150万套？那你们知道他150万套卖出去的时间用多久？有没有人知道？大概5、6个小时。不错，很接近。他真正的时间，那一天晚上12点，就是凌晨开始卖，到4点18分卖光，4个小時又18分鐘。我们那个2姐也没那么厉害，对不对？她太厉害了，太厉害了。好，我们来看看如果我下面先不看，因为下面你们就不用看讲义因为下面我就没有印在讲义上了我们来看看它的始末第一个，这个东西刚出来的时候，是在8月26号，一周刊帮它铺出来。这里下次我要改一下这个，因为这是有个连结，所以颜色比较看不到。一周刊它的头条新闻，它用太扯的这样3个字当标题。记得网络行销你一定要有一个什么吓死人的标题，吓死人那不一定吓死人，但是你一定要让他愿意看下去，有没有？比如说那一天有出现一个那个检视这个名词，大家知道了检视就是有人喝醉了，但是刚好有一个身形比较壮硕的，他说这个妹妹没有被检，结果这点，然后这个点你就会想看下去，然后之后我下去看，人家是用偷车的，偷板车的把它偷走。好 ，OK， 那他又太扯了，所以点找 AV， 那或许大家看法不同，这样我们来看，它有点像新闻稿。那你会发批评稿，还是像这种叫爆料，还是叫新闻？那姑且不管，我们来看，有点像新闻。好，那再看下去，这个是早上5点55，这中午10点半。柯文哲回答的这个，我想这件事应该跟柯文哲没关系啦，但是他们很善用议题，行销就这样大胆创意议题，然后他为什么去问他？我们在认为他是想开放哪一些？好，我请各位根据市场调查悠游卡的使用者60%到70%是女性。那所以说，男性是很大的市场。如果这个案子是经过严加策划的话，我觉得他真的是太棒了。他抓住男性市场。
然后呢，在那一天的下午就直接讲他根本就是 A 片封面。那你想，他放的人他会不知道吗？一定知道嘛，对不对？那是要让你去化解。人家说乡民啊、网军其实我们每一个都是乡民每一个都是网军，他就是要让你去抓出来。那乡民的议题运作，它将会是行销最厉害的元素，有点像病毒一样。好，那这个样，这样有多久？一缸。那你做的人，你当然就有人有惹意的嘛，你就要回收嘛。那真的讲起来很好笑，你东西也没有丢出去，怎么回收？都在你仓库所以他说回收。那事实上的目的有点像饥饿行销，饥饿行销大家听得懂吗？给你吊口味嘛，还有3米。好，隔天早上，那是不是开始就有议题了？有人要他致歉或干嘛的话，那事实上，我想那个代理商一定跟这有录音吗？我到时候讲一讲，我负责任就麻烦了。我们就假设好不好？今天都是假设、臆测跟推断OK， 因为他用这样的话，你想他会不知道吗？然后他说要去把那个形象去掉做出来，那形象去出来做出来是有可能的。所以他到了这里的时候，他就想说，那个最后就希望我们这个波多出来他说他声明是什么？他说这种职业难道不能有信心或者不能怎样的感觉吗？事实上，我身边就有很多朋友是波多野的超级粉丝。说实在的这个我想大家身边人直接讲，真的是超级粉丝。那在这种粉丝之下，大部分都是男人，应该是全部是男人。OK， 好，他都出来讲话了，你能够不挺他吗？这样过了几天？2天。过了2天之后他这家公司竟然又发一个新闻稿，你可以注意看通通是新闻稿，有没有他们公司自己发的文？都没有，这个才厉害他也要推出其他的版，然后呢，甚至于在这个月还要再增加另外3种，然后呢，甚至于他还推出一些什么要做公益的或干嘛的。当然，这个会不会在他原来行销计划内，我们不晓得，但是呢，他的应变能力很好，真的很好。然后到了31号，我想这样已经过了好几天了。最后的结论，3家超商不卖，我们就一样是假设好不好？假设他一开始的议题就是希望做到超商不卖，那这样的话他就很厉害，但是我觉得应该没那么厉害的。因为记得行销这件事，它的策略一定是随时要修正。并不是说你今天定了1到100之后就完全 SOP 照着走，行销人没有这件事。我想我有看了一下学员名单好像有很多都是大概有5、6位是来自于行销公司或者是跟 IT 有关系的，或者网页设计的。我们都知道一件事，你在提案的时候，你认为很好，客人不见得好，为什么？因为客人一直在改。甚至于客人跟你说很好之后，回去他有一通电话，他又要改。因为我广告公司1992年开到现在，那个跟客户在那对稿那种展测，不是真正经验真的是，我曾经为了这个摔过一只手机白纸黑字都写好的东西，都还可以翻脸，你相不相信？有做的人都相信。到最后一个都要改，你甚至于版做好要印，他说不太喜欢，突然想到要加一点，字大一点、小一点，然后上一点、下一点都会。好，所以这个时候超商不卖，
就是到这里为止哈，就布局而言，通通完毕了。26号到31号，真的是大家都开始买，它只剩电话。为什么呢？因为我们讲粉丝哈，或许他真的是很粉丝，但是他可能第一个没有时间去超商买，第二个有时候像我这种看起来很斯文的，又不好意思说指明要上面印波多野，对不对？那要偷偷买，这样你只要有任何的因素卡住，都会影响导购的动作。好，所以包括各位在设计那个网页设计或者是界面的时候 ，UI 这件事很重要。User interface 哈，你就是你面对使用者、浏览者，你那个界面不要太让它卡关。网页设计的概念，能够一点就找到他要的，你不要让他又下一页又下一页。我告诉你，下一页就转到别页去，好吧？所以这个布局都好了哈，真的这个结果，就像我刚刚跟各位报告的哈，他早上5点多就发布哈，通通卖光。好，有买的举手。有也不好意思讲，好，所以这就是结果了哈，4小时多卖光，好，所以各位，我想今天大家来学网络行销哈，那一大早，趁大家还不会昏睡的时候，跟大家洗洗脑。这个案子如果是你接的话，时光到了，如果是你接的话，你会怎么想？策略？怎么想策略？好，那本来我的课纲里面没有分组讨论，或许下午我们也可以来玩一下，好，大家自己找个议题，我们看看能不能也来卖个150万套。那个我看了一下，里面有那个卖牛樟芝的是吗？有哪一位学员还没到？那这里有谁有商品的？可以举个手告诉我们。哎，这位帅哥，您公司卖什么东西？啊？我们的机械五金。好，机械五金是哪一方面的？喷枪气动工具。喷枪气动工具，好，就喷枪而言，好，或许下午我们分组的时候就以你的主题为标准，大家发挥一下创意，发挥一下策略，如何把这个喷枪？那我问一下，如果以1个月的话，你希望卖几组？希望卖几组？我听不太懂这个意思。我不晓得，假如是有喷枪这件事，大概你1个月现在能够卖多少？1000只。1000只，我们想想看有没有办法帮他卖1万只，这样好不好？哎，这就有难度了。好，1000只，我相信您讲的可能会比较客气一点哈。按照你这种帅气的感觉，我觉得1万只没问题。好，大家同学帮个忙。他们跟波多野一样，就卖他这么多。好，网络上哈，其实就开始有人铺文字出来哈。我故意把我那个朋友写出来，他写着跪求，啊，事实上也有人用这个议题，所以行销人啊，请各位哈记得有2件事，第一个，你脑筋真的要动得快，现场有什么事情，赶快动下脑筋。那脑筋要透过什么？你的眼睛。所以你的眼睛，如果你是广告人，我希望你有广告眼。好，一个黄笔黑字，你看起来字就很清楚，广告眼。如果黄笔白字，啊，全部电脑会啊，不飒飒画红，那个叫锐利。好，那再来就是说，你知道有人买了之后马上转售，有吗？有听过这件事吗？哈，事实上有些人他并不一定是波多野的粉丝，他不一定是要，只是他很努力，那个半夜他一直打电话，被他买到，然后就卖出去。那也有一个很厉害的，来几个看一下，有人认识他，知道他是谁？先不管他是谁，2个长得像不像？长
乍看之下90%都很像。说实在，他还刻意的第一个脸蛋本来就很像的，然后眼睛故意弄一样，然后所有角度、假发什么都是，然后因为没有乳沟，还特别插一支麦克在上面。那是我自己加的。好，那这就是议题。当它是主议题的时候，其实它是一个部落客。它这张照片产生很大的流量，很多事情都是那么一下下。那是不是有一个那个什么台风天就是要什么？对，你看它就是这样一个议题，连电视通告都接了。我想那个叫偶发性的事情，因为他也不知道讲的这句话就会出名，会知道会出名，我就跑到火车站去到处去讲，对不对？这是偶发性。但是如果你能够抓住时事议题，然后创造出看什么样的能够让你出名，那不见得是这种所谓这么尖锐的议题。那你的商品在市场上有没有什么样的可以攀得上去？那我请问你那个喷浆是属工业用的，还是像就是喷油漆的嘛？好，说实在，工业商品我就脑筋就变掉了，不晓得怎么样产生什么议题。然后下午大家脑筋激荡的时候再来看一下。好，各位，好，我们今天早上是洗脑。大家看到讲义的时候，有没有想到我会讲？你看搞不清楚，说奇怪，怎么网络行销会来讲这个什么世足赛？好，我们来比一个场景。今天大家都蛮喜欢看世足的，甚至于会适当的投入一点点小赌注。那都是在你能力范围内。就跟现在大家疯大乐透意思一样。如果明天是 A 队跟 B 队要打球，我就发了一通简讯告诉你，明天的结果 A 队会赢。你接到这通简讯的时候，你的感想怎么样？一定说这不无聊，好无聊。好，到了比赛完毕 ，A 队真的赢，你会不会很惊讶？好，当你知道 A 队赢之后，你又收到一封简讯，说明天的 C 跟 D 要打 ，C 会赢。这时候你就开始会想说，昨天有收到简讯，今天又收到简讯 ，C 会赢，半信半疑，好不好？结果隔天 C 真的赢，成不成？2次的哦。结果你当 C 打完的时候，你又收到简讯 ，E 跟 F 要打，他告诉你 E 会赢。这时候，相信他的人请举手。没有人相信他，不相信他的举手。好 ，OK。结果E还是赢。事实上，经过这3次之后，第4次他又接到讯息了，因为是冠军赛 ，A 跟 D，A 跟 C 要比赛了。因为你前面已经收到3次了，所以他才告诉你，我们准备告诉你 A 跟 C 谁会赢。我们是神算中心，我们有暗盘在里面。你如果愿意汇款5000块给我，我就告诉你谁会赢。我不敢讲每个人会的哈，我的估计大概50%会会。为什么？第1次准，第2次准，第3次又准，第4次会不会准？5000块多看买嘛，对不对？5000块买乐透你都愿意买，然后哐一声没了，连续狂的多少？20几次。不过事实证明，第4次他真的开 A。那这50个会信的人，有可能有一半的人去投赌注，可能花在5000块或1万块去投。
如果赔率是5的话，它就变成赚5万，对不对？好，我们来分析这件事。各位，有时候事实在面前，但是它有隐藏它的，我讲轨迹，好不好？那这个轨迹我们就当策略。那未来各位如果在行销你的商品，你看看能不能有这样的思维。其实这件事很简单。我们目前现场大概30人，我就把它当做1000人好了。我找到1000人，我500人我发简讯告诉他 A 会员，另外500人我发简讯告诉他 B 会员。这样下去大家知道结果吗？这500人 A 通通收到会员都对。第二天500人我再拆一半，250人告诉他这个会员那个会员。所以这一半250，我再切一半125。所以当这125个人就是我的客户，找客户哈，行销就是要找客户哈。这125个是我的客户，而且我已经抓到他的心理，而且我已经布局好了。我相信有1半人会买我的单，所以有60个人会汇5000块给我。请问我赚多少钱？5000乘以60，我1个礼拜赚30万。事实上我可以赚更多，为什么？因为这汇钱给我这60个人，应该是说最后知道冠军赛会赢的这120个人，是我后面更大的客户。因为这120人，我还是会继续发简讯给他。为什么？因为我还是发 A 嘛。虽然你没有汇钱给我，我还是发给你。所以你会遗憾啊，哎呀，早知道5000块汇过去，对不对？因为又中了嘛。OK， 那尤其是有放赌注那几个，在下一次我告诉他谁会赢，我叫你汇5万，你都会，我跟你讲。好，这就是策略，好不好？这就是策略。所以你的商品在卖的时候，你在行销的时候，是不是有类似，或者说你有可以想出什么样的模式？你有没有抓住消费者的心理？但这件事讲起来就比较不好听了再想，对，其实我有一个课题它的主题就叫跟诈骗集团学行销还有跟那个叫做色情集团，因为我觉得这2个集团是我们行销发挥的最透彻的一个组织。你如果好好去研究它再把它导入正途，相信你的行销会做得很好。那怎么研究？记得汇5000块给我，好不好？我没有账号OK。好，我以前很喜欢看电影。我曾经看，因为老实讲我眼睛不好，所以我喜欢用这样的大荧幕看。在大概10-20年前，我看坏了那个3项投影机，看坏2台，这种荧幕的也看坏2台。为什么？因为看电影一看就是2个小时，你下班没事2个小时之后再2个小时，然后半夜孩子不吵你了再2个小时，最后灯泡就坏掉。那以前在跑业务的时候，那个总经理问说：“不好意思，我这么老，我以前也曾经教过小郑，好不好？以前那总经理说：小郑，你明天去跟那个法国公司那个创意总监谈一些礼盒设计的事情，那你英文行不行？”我说我英文很行，我天天看 HBO。说实在，我真的是天天看电影那一阵子。为什么？因为 HBO 还好，看完之后字幕还在。我喜欢看 DVD 看完之后把那个字幕把它保留只留英文，所以你剧情都懂了嘛，就看英文，就好像在上英文课一样。所以我的听力还不错，但是要讲我就讲一句
样啦。OK， 那福尔摩斯这一部片大家不晓得有没有看过？事实上，福尔摩斯这个人在影片里面他就是一个传奇，大家知道他的观察力特别厉害。他到一个现场，他能够判断出这个人是从几公里外跑过来的。然后呢？为什么？然后因为他看到一堆泥土，有脚印。那以现在这里而言，有泥土的地方可能在1公里外。为什么？因为这里都是电马嘎咯。所以它的逻辑性，它一直去推断。那你自己的商品，你要行销的时候，你有没有那个能力？有没有办法？你是碰到了才知道，还是还没碰到之前就知道？所以好好用你的头脑，在网络行销里面，不一定是网络了任何的行销里面，头脑要用一下。好，这个也是大家应该都知道有一个很典型的情况，就是那个元烧，它不是用那个，你只要带93年的10块钱硬币来，可以换1克600块钱的餐。有没有人去排队过？好，我想他当初的议题，我相信也应该是一些高手在操作可能各位就是高手，搞不好因为现在流行一句话，高手在人间就在我们这个房间，好不好？那他那时候的议题是每一家分店限量200克，然后10块钱换1克，所以全省这样一桌下来，非常的热门，有人排队排了好久，就为了抢得到。但是问题来了，这家店只有200克，外面排队排了700-800人，那你怎么办？你是店长，做生意现在就要来讲。有时候真的不能吃这一些，这叫原则，这叫原则。那个里面的店长因为太仁慈，他知道我们店只有发200克，虽然10点才开始，但是9点就排了700-800人，所以呢，他就先把这200张分给前面的200人，告诉后面的人，你也在等你这件事。大家想一下，结果是怎么样？如果排了800人，网络上是讲10点开始换，就叫兑换。虽然是9点，但是我是9点半来你还没开幕我要来排，你不让我排，你告诉我发光了。你前面的事情我不知道，你前面排800人我不知道，但是我来了，你不让我排，我告你。现在有没有人喜欢告？有。我以前一个业务员，他怕，我还真怕他告我。没有录音了他以前是这样子，我那业务员很特别，他去学中医可以去学中医的时候告中医的老师，说你教的不好。然后他参加直销，他可以告他的上线。你制度没有讲清楚。好，那你如果有这样的情况，后来我就拜托他不要当我的业务，因为我不知道哪时候你会跟我来这一套。因为我是直接跟他讲，因为他有时候脑筋也很大条。那一次就是他带了一个客户来，因为我自己做案子，所以他跟那个客户已经成交了，但是他私下有一些什么样的那种工作互相委托，我是不知道。问题是客户要来 complain， 我做中间的，主管就拍走，还要做中间的。为什么？因为我的业务写存证信函给他。对啊，这样的人很厉害那就当你的业务你就吓死掉。不过还好，我告诉你，人是因为被逼出来会进步。那当然，那以后再讲。我就开玩笑跟他讲说，不好意思小罗，你以后会不会写一张给曾大哥？
他说不会啦，我不是故意的，我只是吓吓他。我也好怕被吓呀。哎呦，做生意做到要写成这些，结果你知道总金额是多少钱吗？3000块。我嘞哈 ，OK， 好，我们讲这件事哈，就是说各位在做其他操作的时候。还要我喝茶？没了，不小心碰到了。喂 ，OK。好，我想这个交给帅哥去处理，我们就继续谈哈。我想这个目的哈是跟各位讲哈，各位未来都是公司里面重要的业务人员、后期教练。没有麦克风不行，最近课讲太多了。喂 ，OK 吗 ？OK 吗？